春捂秋冻的民间养生法有什么依据？秋天除了肺气之收，还有哪些方面同样需要收呢？敬请关注解读黄帝内经第三部第十集，不一样的秋收。阳气对人体健康有什么重要作用？人体呀，这个阳气呀，它有一种温煦人、温养人、温养我们脏腑这样的作用。为什么要贴秋膘？就是补充我们的阳气，以为秋冬御寒做准备，以更好的把我们阳气收藏起来。为什么秋天皮肤会特别干燥？精液减少了。那么这精液减少的原因是什么呢？原因就是气不布散精液所导致。秋天要减少运动量的原因是什么？因为到秋天的时候阳气应该是内收。春秋季节容易产生怎样的情绪反应？人呀，或是啊特别怎么样呢，兴奋、抗张、激动，或是呢偏于一种什么呢，抑郁、低落、哀愁。春捂秋冻是民间流行的养生之法，那么在中医看来，这种方法有什么依据？燥气盛行的秋天，除了我们的心肺容易受影响，还有哪些健康问题需要我们密切关注呢？北京中医药大学翟双庆教授带您进入神奇的中医世界，为您精彩解读《黄帝内经》第三部第十集《不一样的秋收》。各位朋友，大家好。上一集呢，我们谈了秋气主收，收收什么呢？收我们的肺气。那么除了收肺气之外，还有什么呢？我们今天先谈一谈收阳气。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我们经常听到人说呀，叫做什么呢？春捂秋冻。为什么要春捂秋冻呢？秋天渐渐的凉了，为什么我们不赶紧穿上厚的衣服来御寒呢？还非得要冻一冻。所以有的人呢啊，刚一入秋早早的就穿上了秋裤。有人认为呢，说你能不能晚穿一下，让它动一动，这是什么原因啊？实际上我们说，这是民间总结出来的一个什么呀，一个养生的一个方法。所以民言当中啊，也有这样春捂秋冻不多杂病，有这样的说法。你看啊，虽然春天跟秋天两者的气温差不离，但是呢它却要怎么样，在春天的时候要捂一捂，要多穿一点，减衣要慢一点。而在秋冬呢，就应该怎么样呢？就应该动一动，添衣要迟缓一些。主要是什么原因？还是跟春天阳气怎么样呢？生发，秋天阳气怎么样呢？内收有密切的关系。所以啊，到秋天的时候阳气要怎么样呢？要内收了，要内藏了，它让你啊不要太过热。因为一穿厚衣服呀，穿的比较多了，人就容易出汗。一出汗呢，阳气就要从内收的状态变为一种什么呀，生发的状态，就要有耗散。所以它这个动一动主要是用于什么呀？有利于阳气内敛、内收、保存，有利于这一个。另外呢，它还为一个做准备。为什么做准备啊？为了迎接冬天的那种寒冷，为它做准备。也就是说，人就可以有这么一种耐寒的这么一种锻炼。所以秋天要动一动。说到这儿可能就要问了，你老谈到这个收啊，收阳气啊，这个阳气有什么用啊？这是什么东西？
黄帝内经当中讲啊，这个阳气啊对人体太重要了。他有这样的文字，阳气者若天与日，失其所则折寿而不彰。什么意思？说我们人体的阳气呀，就如同自然界当中的那个太阳的作用一样。你看啊，在天体当中，太阳有什么作用啊？整个自然界，一有了太阳，才有了光明。实际上，我们人体也一样。人体呀，这个阳气呀，它有一种温煦人、温养人、温养我们脏腑这样的作用。如果说阳气异常了，它失去了它所在的场所，它有问题了，人怎么样呢？折寿而不彰。彰是彰显嘛，我们人就不能够活在我们的人世当中了。因此明代医家张介宾呀，就把我们的阳气称为一个什么呀，一轮红日。所以他专门有一个大宝论来去论述阳气的作用。所以在黄帝内经当中又讲说，这个阳气还有什么作用啊？精则养神，柔则养筋。也就是说，它又有温养我们的精神，营养我们的精神，又有什么呢？又有温养我们的筋脉，有这样的作用。所以当阳气弱了，阳气怎么样，功能产生障碍了，有的时候我们的精神就会产生异常，我们的筋脉可能也就会什么呀，拘挛呀，迟尾啊，产生这样的疾病。那么就体表来讲，黄帝内经又具体讲这个阳气当中的一部分，他讲什么呀？他讲这胃气，说胃气它对于我们体表有什么作用呢？它具有这样的作用，说胃气者怎么样呢？所以温分肉，充皮肤，肥腠理，思关合者也。这说明什么呀？阳气当中的一部分称作胃气，它有什么作用？它有温养我们的分肉，充养我们的皮肤，滋养我们的腠理，管我们的什么呀，汗孔的开合。所以称作什么呀？思关合者也。这关合在这里就指我们的汗孔的开闭。而且胃气还有什么样的作用呢？这是指我们的体表外边，说在里边还可以怎么样，熏于荒漠，散于胸腹，也就是温养我们内脏，具有这样的功用。所以阳气对于我们人体来说是至关重要的，因此在秋天你就要把它收好了。我说到这儿，恐怕那个秋冻要保护着我们的阳气，收敛好我们的阳气，以为冬天御寒做准备。这一点大家可能就能明白了。其实啊，就民俗来讲啊，还有一种方法，有人都听说过叫什么呀，贴秋膘。也就是说一到立秋这一天呀，就要怎么样呢，就要吃点肉类的东西，要贴贴秋膘。在这个华北农村就有这样的习惯，说到立秋日啊，那我称，说可以称一称体重，说看看呢，你这个立秋呢跟你这个立夏呀，这之间的体重有什么变化没有。有的就有产生变化了，产生变化了呢，有人就说了，你看看这经过了什么苦夏，也就是说一到夏天以后吧，由于天气炎热，天气炎热阳气旺盛啊，消耗我们的精液呀，消耗我们身体当中的热量啊就会增加，所以消耗比较大。另外夏天呢又比较湿热，湿热以后呢胃口就不好，所以华北农村有的地方一到夏天主要的食品就是什么呀，凉面，一些肉类的什么东西都很少，因为人也没有胃口去吃。
这样呢消耗比较大，所以立夏跟立秋相比呢，可能人的体重呢就会怎么样呢，就会下降。因此到立秋日说呀，阳气开始收了，这个时候呢我们赶紧给它增添一些什么呢，肉类的东西，像什么炖眼红烧肉啊，鸡肉啊，鸭肉啊，红烧鱼啊等等，赶紧补充一点，补充人的热量，换句话说就是补充我们的阳气，以为秋冬御寒做准备，以更好的把我们阳气收藏起来。当然我们说啊，这都是一种什么呢，入秋以后一种养生方法。当然我们说了，这个秋冬啊你不能太过分，这过分啊也是不行的。有人说到入秋以后天气变凉了，一直还穿那么少，这可能就有点过分了。所以古人又有这样的说法，白露不露。什么意思呢？白露节大家都知道了，这是我们第十五个节气了。白露以后气温呢怎么样呢，就偏凉了。所以这个时候啊以后呢，你应该怎么样呢，适当的增添点衣物了。就不要穿一些暴露的衣着偏少的凉爽的这样的衣着了，所以叫白露不露。而且呢对于一些你像有一些老慢支的人呀，像一些老人呀，小孩啊，过敏性鼻炎呀，这样的人你要注意还是要保暖，不要太过，太过你没有起到收阳气的作用，反而外邪侵犯你了，可能会导致疾病的一些产生了，没有达到预期效果。刚才我说贴秋边也好啊，春捂秋冻也好啊，这是适应什么呀，适应秋收的这么一种有效的一些方法。当然了我刚才也提到，你这收的也不能太过，太过可能也会产生一些什么呀疾病。黄帝内经，一部神奇的医书，承载着中国古代医学的博大精深与辉煌，历经2000多年的沉淀，依旧闪耀着璀璨的光芒。与西方医学相比，这部来自东方古国的医学经典在对人体认知上究竟有着怎样的高妙之处？从这凝聚着古代先贤智慧的传世名著中，我们又能学到哪些治病养生的好方法呢？请继续收看解读《黄帝内经》第三部。在百家讲坛的微信互动平台上，有一位名叫小太阳的网友提问，民间有春困秋乏一说，请问秋乏的现象也是因为阳气收敛的缘故吗？应该说跟阳气收敛是有关系的，因为这个秋天呀是阳气开始内敛的季节。那么阳气内敛实际上就不单单我们说阳内收，包括我们的津液也内收，我们的气血也内收，这样呢供养全身的这些阳气呀，这些津液呀，这些气血呀，可能都偏于少了，这样导致我们呢人体呢可能有一种什么呢，秋天好像感觉到没有多大力气，有点这样的一个感觉，所以叫做秋乏。黄帝内经着重强调了阳气对于人体的重要性，甚至将其比喻成自然界中的太阳。然而到了秋天，阳气也会随着自然的变化规律而逐渐内收。那么当阳气收敛太过时，人体会出现哪些症状？我们又应该采取何种应对之策呢？去年的秋天呀，也是遇到这么一个小伙子，这小伙子到门诊来看病。这个小伙子呢是哪儿的？是东北的，因为到北京来开会来了，实际上出来的时候呢穿的是正装，因为要来开会嘛。结果上车以后呢他就感觉不舒服，身上啊就有点怕冷，恶寒发热嘛，头也疼，偶尔呢有点咳嗽。有一个突出的症状就是什么呀，嗓子疼，也就是咽喉疼痛，而且呢有些发热。结果到北京以后呢，这些症状就越来越明显，找到我们门诊来看看病。实际上这是一个什么情况呢？
一问这小伙子，小伙子在家呀特别爱吃什么呀，这些肉类鱼类，对于蔬菜是不喜爱的，不喜欢吃。这实际上也就是有点什么呢，有点贴秋膘，哎，贴的过多了，造成了怎么样呢，有内热。中医也讲嘛，肉生热鱼生痰嘛，导致了体内怎么样呢，热比较明显，再加上外邪六淫之气一吸，导致它什么呀，外表的这个汗孔啊闭塞，阳气在里边收敛太过，这也就导致了疾病了。所以我们把这类疾病又称作什么呢，称作寒包火，也就是外头有寒，里头有热，阳气收敛太过，内收太过，导致它发散不出去。有人认为呢，嗓子是这么疼，又红又肿，舌质有点红，舌苔呢有点腻，脉又有点什么呢，浮硕脉，认为它有热，是不是应该清热？实际上我们觉得这个时候不应该主要用清热的方法，应该是什么呢，应该是由于它内收太过，汗孔闭塞，是有点寒包火，应该怎么样呢，应该打开一点什么呀，打开一点汗孔，让邪气怎么样呢，出去，让热散出去。在黄帝内经当中把这法称作什么呀，火郁发之。你看这个发之就是指什么呀，就是指用解表的一些方法，让这邪气怎么样呢，出去，不要让它收敛太过。实际上我们说啊，阳气的一个最大的功效是温养我们的人体，所以当阳气功能减弱，不能温养人体的时候，人体就产生一些什么呢，产生一些浑身呀、有点怕冷，四肢有点冰凉，尤其是一到秋冬以后那就更冷了，更怕冷了，早早的就把棉裤给穿上了，早早盖着大厚被子，都觉得身体发冷，这就是阳气不足的一些表现。尤其是到了冬天，当自然界寒邪更盛的时候，人体的阳气怎么样呢，更虚，这些症状也更加明显。所以入秋以后，我们要保护好我们的阳气，要收敛好我们的阳气，因为这个阳气也是抵抗外邪的一个重要的组成部分，非常重要的东西。其实啊，在秋天呀，除了收阳气之外，最主要的还有一个什么呀，就是津液。我们说一入秋以后，由于津液不随气向外布散，因为气回收了吗，所以外表出现的是一些干燥的景象。那么《黄帝内经》当中呢，有一个著名的病机十九条，刘完素啊，就在《素问·玄机元病释》当中，就对这个病机十九条，病机十九条里头缺了一条燥，哎，他就补了一条燥，说怎么说的呢？诸色枯和干尽村街，皆属于燥。色也好，枯也好，和也好，都是津液减少了嘛。皮肤呢也是干尽村街，也就是说皮肤可能都怎么样，干的掉皮儿，干的都裂了，都属于什么呀，津液减少了。那么这津液减少的原因是什么呢，原因就是气不布散津液所导致。我们前面也说过，产生干燥的症状确实很多，包括我们说舌干口燥，我们眼睛怎么样呢，干涩，我们的这个皮肤呢也是怎么样，干涩不滑润，而且还发痒，干燥的症状是有很多的。实际上哪儿都有收，在中药当中啊，实际上也有收。中药当中呢，古人就认为啊，这个酸味药就是偏收的。像《黄帝内经》当中呢，也有这样的语言：多食酸，
则肉之柱而纯洁。枝是指什么呀？老茧子。而这个柱呢，指的是什么呀？指的就是皱缩。纯洁，也就是说我们纯呀，怎么样呢？啊，起皮儿。实际上也是在谈一个什么呀？由于酸收导致精液不布，出现了我们的皮肤啊，我们的肌肉啊，有点干了，哎，没那么多精液滋润了，这样的情况，那就是说皮肤也变皴了，粗糙了。这实际上也是收的这么一种表现。实际上我们在临床上呀，也可以见到这样的病人。皮肤呢，比怎么样？比较干燥。有的人皮肤上啊，出现一些棱形的，或者是多角形的这种什么呢？鳞屑。外观呢，就像什么呢？就像那种鱼鳞状，或者那种什么呀？蛇皮状。所以呢，我们也称之为这种病叫做什么呢？叫做鱼鳞病。痒痒，一抓怎么样？还起皮儿。这些人到中医看病呢，有的中医呢就用一些什么方法呢？用一些麻黄汤加碱这样的方法。麻黄汤有的人就知道了啊，有些什么麻黄啦，用一些什么桂枝啦，我们再加点什么荆芥啦、防风啦、白芍啦，这些药物。吃了这些药物以后怎么样呢？微微汗出。哎，他一汗出以后反而怎么样呢？这个鱼鳞病这样的症状就减轻一些，痒还有那么痒吗？就没那么痒了，起皮也就少了。实际上他用的什么方法呢？也就是由于发汗让气呢从内收的情况下向外布散，精液呢也就布散到体表了，所以这一些燥的情况也就能够缓解。实际上这种方法也正是《黄帝内经》当中提出来的，叫做什么？心以润之，用辛味药发散的药物来达到什么呀？润我们的皮肤，这样的作用以缓解这种燥象。在中医看来，人体若是阳气不足，便容易遭受邪气侵袭，而若是津液散布不足，则容易引发皮肤干燥粗糙等问题。那么人体内的津液是否越充足越好呢？导致小朋友秋季腹泻的真相究竟是什么？有些年轻的妈妈担心的时候也来了。因为什么呢？因为有些小孩在这个季节里呢容易出现腹泻。它有几个特点。起病啊比较急，病情呢也比较重，而且他伴有发烧，所以那年轻的妈妈呀都心里都特别着急。实际上最主要的两大特点，也就是这些小朋友一般来讲都是先呕吐，然后怎么样呢？然后就拉稀，而且拉稀拉的是水阳病。我刚才说起病急啊，一天拉几次，两三天下来几斤肉蹭蹭的就掉下去了，说好不容易养起来的，两三天好几斤肉下去了，小朋友也蔫了，所以家里也特别着急。对这种疾病呢，西医称为叫什么呢？轮状病毒感染了，鳞状病毒导致的肠炎腹泻。中医就称为什么呀？中医就叫做秋季腹泻。实际上这秋季腹泻就是一种什么呀？精液不收的这么一种表现了。因为中医认为啊，说这个大肠啊是主津的，也就是说大肠接受了小肠的一些食物残渣以后，它要怎么样？它要把这种多余的水分给吸收回来，让我们人体再利用。而如果大肠有病，精液收不回来，这精液怎么样？随着大便排出体外，于是乎你就可以见到水样便，好像是顽固不化的那种，拉这种稀，这实际上就是一种什么呀？精液不收的这么一种表现。
我们说在《内经》当中强调要收阳气，除了我刚才所说的那些啊，说从民俗上来讲要春捂秋冻，要贴点秋膘，实际上《黄帝内经》有一条很重要的东西，他叫提出了一什么呀，说秋天的时候啊，运动量应该适当的怎么样减少了。因为什么？因为到秋天的时候阳气应该是内收，你如果还要过分的去运动的时候，运动要扰动阳气的，因为阳是主动的嘛，人的运动是要消耗阳气的，也要扰动阳气，所以这个时候你如果再去多运动扰动阳气的话，对人体就是不太有利的。另外，这是我刚才说阳气啊，另外在津液这儿呢也是一样，你看你一运动是不是我们就要出汗，出汗以后就会怎么样呢，就会使我们的津液丧失。秋天应该是收精液吗？精液不应该这么去丧失了，你反而在出很多汗，使精液丧失。因为中医也讲啊，一出汗不仅是精液丧失啊，人的外气，刚才我们说胃气司什么呀，是行于体表，司我们关合的呀，它也随之外泄。所以人体的内气外气都要丧失。因此《黄帝内经》也就强调了，叫劳则喘息汗出，外内结月，所以劳则怎么样，气耗。劳在这里是烦劳，实际上你也可以理解为什么呀，运动过度了，过于劳累了，又喘又有汗，所以导致什么呀，内气外气都丧失，人的津液也丧失，不利于津液，也不利阳气的内收。因此我们也强调，入秋以后人的运动要适当的减少。你如果运动应该是一种什么运动啊，应该是一种动静结合。你像可以打打太极拳了，可以做做易筋经了，哎，做一些动静结合的，不要偏于那种竞技的运动。《黄帝内经》一部神奇的医书，承载着中国古代医学的博大精深与辉煌，历经2000多年的沉淀，依旧闪耀着璀璨的光芒。与西方医学相比，这部来自东方古国的医学经典，在对人体认知上究竟有着怎样的高妙之处？从这凝聚着古代先贤智慧的传世名著中，我们又能学到哪些治病养生的好方法呢？请继续收看解读《黄帝内经》第三部。由于津液在秋天是内收的趋势，因此《黄帝内经》就提出了秋季人们应该减少运动量，从而更好地养护人体的津液和阳气。那么除去这二者，人体还有哪些方面应该在秋天收一收呢？而人们在秋天更容易产生情绪波动、多愁善感的原因又是什么？请继续收看北京中医药大学翟双庆教授为您精彩解读《黄帝内经》第三部第十集《不一样的秋收》。我们说啊，除了我们要收阳气，我们要收津液，实际上呢，《黄帝内经》还特别注重一点，秋天应该收我们的什么呀，收我们的精神。实际上啊，在四季的精神调摄当中，当然四季精神调摄内经都特别重视啊，黄帝内经都特别重视，但尤其是在春季和秋季，内经是加重了很多的笔墨在探讨这问题。为什么呢？实际上也原因呀，也就在于这两个季节呀，是阴阳转换的这么一个季节。正是因为这么一个阴阳转换，所以这俩季节呀，就很容易出现人呀，或是啊特别怎么样呢？兴奋、亢张、激动，或是呢偏于一种什么呢？抑郁、低落、哀愁，哎，这样的情绪特别容易出现。
这两个季节是人情绪不稳的这么个季节。古代文人的这种诗词歌赋啊，其实有很多是以秋悲，是以悲凉的情怀来咏叹这种秋季的。唐朝的诗人杜甫一生也是贫困潦倒，疾病缠身，命运啊怎么样呢，多舛。你看啊，尤其是对那个秋天，他称作什么呀，称作无边落木萧萧下，不尽长江滚滚来。万里悲秋常作客，百年多病独登台。应该说这是千古名句啊。更有什么呀，更有茅屋为秋风所破歌，这样的一些著名的诗篇。尤其呀，这个杜甫啊，到了晚年，由于是这个疾病缠身呀，生活也不如意。有人认为呀，他到了晚年，甚至达到了一个什么呢？说每言诗，每作诗，就要谈及秋，谈及愁，谈及悲，叫设计这个问题。所以也有人称，真是合了这种才子悲秋这样的论断。古人为什么把这个愁啊，把这个悲啊，把这个忧啊，跟这个秋紧密联系在一起呢？我们说啊，情感是怎么产生的？按《黄帝内经》认为啊，说我们的情感呀，情绪呀，它实际上两个基础。一个基础就是我们的脏腑。因为这个情感产生是有它物质基础，物质基础是一个什么呀？是五脏。那么五脏主我们的情志，其中肺的情志是谁呢？肺所主的情志就是忧啊、悲啊、愁啊，这样的情感和情志是归属于谁啊？归属于肺。另外它还一个基础，这个基础就是什么呀？外界环境所刺激。人与物相接呀，有物刺激人才产生我们的什么呀？情感。秋天大家也都知道了，是一个草木枯萎，树叶纷纷落下，是这么一片凄凉毫无生机的这么一种景象。而人受到这种影响，也自然产生了我们心里的这种什么呢，毫无生机的这么一种凄凉景象。所以一入秋就容易产生悲呀、愁啊等等。实际上古人呀，把秋天的这种内敛内收叫做秋行。也就是秋天是具有肃杀之气的，所以称作秋行。那么对于这种景象，我们怎么来缓解我们的这种秋悲、这种愁啊、这种忧，怎么去缓解呢？《黄帝内经》当中也给出了一些方法，它叫使志安宁以缓秋行，收敛神气使秋气平，无外其志使肺气清。你看啊，他这几个说使志安宁，收敛神气，无外其志，这都是什么意思呀？这都是让我们心境安定下来，不要有那么多的欲望，减少我们的欲望，不要跟别人去比较，这样呢，我们的追求目标就缩小了一点，缩小一点目标，心境安定下来了，就达到一个《黄帝内经》当中所讲的心安而不惧。说你心地安静了，你还惧怕外界的影响吗？外界的环境吗？你就不惧怕了。你不惧怕了外界的这些环境，你还有那么多的情感产生吗？可能就差一些了。
所以对于秋天外边肃杀之气的影响，你就无所畏惧了。你无所畏惧了，你这种秋悲，你这种忧愁可能也会进一步减少。另外呢，我们也说，这个时候呢，你是不是可以转移一些你的注意力？比如你参加一些活动，甚至参加一些运动，这个时候你是不是应该多跟人沟通沟通，多做一些自己喜欢的一些事情，可能就有一些好处。那么另外说到这种秋悲，说到这种忧愁，我在这里不得不提一下有一个疾病，就是抑郁症。实际上呢，现在人群当中确实有不少，大家呢应该给予注意，不要仅仅认为这人压力过大，这人有点想不开，过一段就好了，不是这样的。我建议呢，该上医院看一下大夫，尤其应该是上一些心理科和精神科来去看看病，给予一些正规的治疗。那么我们说到这儿啊，秋天的本质实际上是气的收，而这个收呢有很多不同的方面，比如肺气的收、阳气的收、津液的收，还有我们那个精神的收等等。那么对于这些躁症的病人，这些收异常的病人，我们怎么能知道他将来会发生这样的疾病呢？换句话说，我们怎么样去预测呢？这个话题呢，我们下一次再谈。好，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